8月11日是杨千嬅和老公丁子高结婚8周年纪念日，两人因为工作忙碌，所以不能经常在一起，而且还有一位可爱的儿子，想要二人世界就更难了。杨千嬅在网上发文表达对结婚8周年的喜悦，特意用歌词来表达心情，还配上一张照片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到，丁子高戴着眼镜，相当斯文，而杨千嬅则画了一个红唇，相当亮眼，桌子上还有一个精致的蛋糕，上面写着结婚8周年快乐。其实丁子高也在当天早上就表达了一次爱意，他转发当年两人领证的照片称，今天满8年了，两人真的很恩爱。网友纷纷留言，希望他们能够一直幸福下去。